咳嗽再凶再厉害，教你一碗白萝卜水。今天刘医生给大家分享的小方子，你一定要记好，非常简单，材料厨房都有。我知道我的视频并不像搞笑视频那样受欢迎，但我一点都不羡慕，我只要能帮到有需要的人就足够了。下面3个白萝卜煮水用法，你适合哪个用哪个。第一个，白萝卜切片加3片生姜，适用于咳嗽反反复复总不好，到了晚上就加重，还鼻子堵、流清鼻涕的情况。第二个，半根白萝卜切片加蜂蜜一起煮，适用于肺虚燥咳导致的嘴巴干、鼻子干、干咳气短的情况。第三个，白萝卜加川贝煮水喝，如果是每次咳嗽带着嗓子一起痛、流鼻涕、吐黄痰的，可以试一试。你都记下来了吗？